兄弟们晚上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台传祺 M8 的升级作业。原车是前后主动的8个喇叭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喇叭。车主给我们反映呢，整个声音比较空洞，而且是不饱满的。我们给它按照现在的全景声配置，给它加入了中置，还有环绕，加入一个低音炮，用一台大功率的 DSP 功放去推动，然后低音炮也是有一个独立的单路功放去推动的。那么原装位的8个喇叭，我们也升级了更高级别的喇叭单元。跟着我镜头看一下整个安装过程。大部分车主是担心改装完音响以后会不会影响后面的储物空间，我们这里很巧妙的做了一个整体的安装。原装是没有低音炮的位置，现在我们也没看到，为什么？我们的师傅很巧妙的把它放在这里面，安装上饰板以后我们是看不到的。安装已经接近尾声，我们去听一下最后安装完的效果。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流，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流。老板，你听完了，你感觉到现在的声音比你之前来的时候感觉怎么样？感觉呢，它效果都出来了，然后呢，有那种包围感、层次感，全部都已经出来了，调试的非常好。然后你对我们的师傅整个施工过程的那些专业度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，师傅施工的过程呢，该保护的都保护了，然后呢，施工的过程非常的好，然后还有师傅非常的认真。感谢你的认可好，谢谢，过来喝茶。好。